本片会来介绍 3D 列印时我们常常在意平整度的热床，明明调平过，其实根本没有平的问题。嗨，欢迎来到 Slow， 我是 David。我们一般在做热床校正时，都会说在热床加热后再来调平，其实原因就是因为热床本身也会热胀冷缩导致变形。假设热床在常温制作加工是平的情况下，加热后的热床也会因为热胀冷缩本身造成不同程度上的变形。讲到材料本身，就需考量材料特性。一般热床都是用导热性较好的铝合金材质制作，在选择上会找铸造铝合金而非锻造铝合金。简单来说，就是为了让材料本身在经过多次反复加热与降温后，可以有较少的变形，导致热床翘曲。另外，热床因为需要表面平整，最好选择有良好加工特性的材料。但基本上不管什么样的材料，加热后都会有些微膨胀。为了使热床在加热后不会有很大的变形，通常会使用膨胀系数较小的铝合金。正常硬 PLA 的热床温度落在摄氏50度至60度之间。如果今天是硬 ABS 的话，热床温度就需要拉到摄氏90至110度之间。这温度差足够热床 Z 轴方向本身有一定程度的膨胀。先做一个比较简单的分析。本片中的分析并不考虑到铝合金的制作处理方式、反复变形造成的翘曲与底面加热不均匀的问题，只针对材料对于热胀冷缩的现象。所以在材料选择上，请选择适合的材料。假设使用4毫米7075的铝合金作为材料，以一般固定热床的4颗螺丝的固定方式。同时，假设热床底部加热均匀摄氏60度的情况下，热床本身的 Z 轴变形量会如 FEM 分析出来的样子。上层平面的 Z 轴变形量最大差值约为 0.0149 毫米。这边要说明清楚，在每张图右下方出现的最大最小变形量为整张热床的变形量，其中包含了下层所造成的 Z 轴变形。热床只考虑上层变形量，也就是平整度，所以在数字上会有些微差异。再来看看，如果是摄氏110度情况下的样子，上层平面的差值大约在 0.0329 毫米。同时可以看到，热床本身因为设定温度不同而有不同的膨胀量。另外，安装方式也可能会限制热床的 XY 平面膨胀，导致影响到热床 Z 轴。画面中的变形方式为较夸张的变形显示，但一样可以看出在4个安装孔位附近的明显变形。如果将4个安装孔其中3个的 XY 平面限制拿掉，也就是允许热床在 XY 平面上膨胀，但限制 Z 轴的情况。同时比对如果 XY 平面限制住的热床平面，这边可以看到，如果 XY 平面被固定限制住时， XY 平面的膨胀量如果没有足够的空间在 XY 平面上膨胀，就会改变方向往 Z 轴方向上膨胀，导致平面本身更加不平整。所以在设计热床上应给予 XY 平面的伸缩空间，以降低热床在 Z 轴上的变形。摄氏60度时的热床差值为 0.0119 毫米，摄氏110度时的差值为 0.0115 毫米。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如果热床本身的厚度会不会影响到变形量。以厚度4毫米与8毫米的铝板进行比较，可以看到厚度本身也会影响到热床整体的变形量。同样摄氏60度，4点皆固定的热床，左边为4毫米厚的材料与右边8毫米厚的材料。8毫米的热床上层表面差值为 0.0162 毫米，对比4毫米的 0.0149 毫米。然后是同样固定的情况下110度的变化。8毫米热床差值为 0.0384 毫米，对上左边的4毫米 0.0329 毫米。接着是释放其中3点固定点的 XY 平面60度时的变化。8毫米的差值为 0.0054 毫米，与4毫米板的 0.0119 毫米。
最后是110度3固定点解除 XY 平面的8毫米板、0.006毫米与4毫米板的0.0011毫米。这边我们可以先得出一些结论。热床的安装方式会导致热床在变形上有一定的影响，最好不要让热床本身 XY 平面被限制太多，或是提供足够的变形空间。对于部分 Y 轴与热床同时移动的机种来说，提供 XY 平面的移动弹性会增加热床本身滑动的风险，容易造成列印失败。但如果有效固定并提供足够的 XY 平面变形空间，看起来表面的平整度会比全部固定的要好，厚度部分较厚的又会比薄板要来得更加稳定。但如果是4点 XY 平面皆固定的热床，4毫米板的 Z 轴方向变形会比8毫米的要来得好。一切都是看如何设计热床调整到最佳的范围。但考量如果向 Y 轴移动的机种，安装较厚的热床会增加 Y 轴本身的运动惯性，导致在调整机台抖动时会比较难消除。这个方块是使用 Y 轴移动的机台所列印出来的成品，可以看到弓箭上 Y 轴方向上的抖动痕迹。到这边可能有人会说，如果将热床缩小就可以有效减少变形量，这点也就是为什么通常 3D 列印机的列印面积不会到非常大，与最近推出的 Prusa XL 提出的新的解决方式，使用热床阵列降低每一平板本身的整体变形量，达到加热后可以较平整的平面。但这样的设计也可能会有很多潜在的问题。一是如何安装与保养热床模组，维持在同样一个高度，同时保持平整性；二是全部独立的加热电阻，同时加热时该如何有效分配电流量，以防止过载。传统单一热床的方式较好的情况是，热床本身不要移动，减少不必要会造成误差的因素。热床设计上考量 XY 平面的膨胀量，降低翘曲的问题。同时利用各种调频工具，如 BL Touch 或是电容式感测器计入热床平面每网格点中的变形量。也可以考量使用平整度较高与导热较均匀的晶格玻璃当作热床上部的列印面，提高平整度，并在使用不同材料与不同温度的情况下重新校正热床平整度。这边当然要确保热床本身的温度要够稳定，也因此隔离舱是升级需要考量的项目。本频道目前着重于分享 3D 列印机相关知识与技术交流，有不同看法欢迎在下方留言，我们下次见。